务虽然尚未曝光，不过洪家已经决定要在8月4号帮洪仲秋举行告别式。但现在有网友看不下去了，他们又集体串联，因为认为第一次上街头没有得到具体回应，决定再度号召发动第二次的街头游行。而作家九把刀还呛瞎说，第二次的抗议是被国防部逼的，就在8月3号告别式前一天，他们要号召10万人再度上街头。第一波万人上街游行，民众真心的诉求没有得到回应，一次不够，决定还要再发动一次。所以我希望我们第二次游行的追讨东西要非常的明确，就是希望国防部就把这消失的80分钟好好的吐出来。网友串联在27号晚间，全台各县市政府前点燃白蜡烛，要政府不要再找借口，还洪家一个公道。后因为上级这边都不只是办案，那以及他们不给家属或大众一个交代。另外，洪仲秋将在8月4号举行告别式 ，PTT 乡民也开始串联，要在8月3号这天号召10万人进行第二波的游行，集结大家一起的力量，那我们来讨论说，看如何把这个力量集中起来，然后一次完整的展现出来。没有真相就没有正义，民众的怒火一波接着一波持续燃烧，就是希望在洪仲秋公祭前能还给洪家一个真相。 TVBS 新闻。